Famous 出新飞机啦！大家好，这里是丫头航模，现在我们来给大家开箱。这是一台80航的 F86，在历史中存在过的飞机。好，机身装好了，非常的精致，就像少女的肌肤。现在准备安装翅膀，将碳杆插进去。这是一个快拆接头，现在飞机已经装好了。看这个飞机大不大？80航道的 F86，还有2枚小副油箱。这台 F86 我们就已经装机好了。看了之前的介绍，大家觉得这台战斗机的航模版本到底是什么感觉呢？我们上天看一下它飞起来到底是什么样子吧。这次Famous出80航道，让我感到非常的惊喜，也非常的意外。这种惊喜希望下次多多来一点，让我们航模玩家能够体验大型航模的乐趣。